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欢迎您来到我的养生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那很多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怎么吐都吐不完，那么其实就是体内痰湿比较重的一个非常常见的表现。那么其实痰湿重它主要分为两种，第一种就是有形之痰。刚刚讲的喉咙里面很多痰伴随着咳嗽，咳出来痰有些时候白色，有些时候黄色，有些时候很清晰，有些时候很粘稠。其实这些我们是能看到的，这个叫有形之痰。那么其实痰湿重还有一种叫无形之痰，这种无形之痰其实它到哪里就会有不舒服。我们举个例子，这些痰湿蒙蔽我们的心窍，也就是蒙蔽我们的头，那么这样子会出现头重。如果好像就是头非常的重，好像戴着一个大帽子一样，那这个就是头重。如果呢有些人还会出现这种头晕目眩，甚至天旋地转，伴随着恶心呕吐等等，那其实都是这个痰湿盘踞于颅脑导致的。那如果是这个痰湿它在我们的这种胸膈，我们的胸部这个上焦的时候，那么很多情况下会伴随着胸闷，胸口闷呀，堵得慌，这个也是常见的一种表现。特别是这个痰湿阻滞气滞，导致这个气不流通，也就是气滞之后又进一步影响到血液的运行。这样子痰湿和淤血阻滞两个相互影响，那么胸闷就会更加严重。如果这个是痰湿在我们的脾胃中焦，那么很多人会出现这种肚子胀得很厉害。如果是这个痰湿在我们的下焦，在我们的肠道，那么很容易会出现大便烂，非常的黏腻黏厕所，这是非常常见的一个重要表现。那有些女性她会出现白带很多，其实都是这个痰湿下注的一种表现。那么如果是出现下肢的浮肿，甚至手一按就一个凹陷的，出现这种下肢的水肿，那也是痰湿走到下面去了。所以这些东西就不是说我们肉眼能够看到，这些痰是什么颜色，什么质地，量多不多，这些有形之痰。所以我们身体上的很多的不舒服，其实都是跟这个痰湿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么痰湿最关键的一个特性就是重浊，比如说头很重，然后呢胸口很闷，肚子很胀，大便黏腻，其实这些都是重浊的一个表现。所以大家记住，湿气痰湿它的一个重浊的表现，大家就知道很多症状其实就是因为痰湿导致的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伸出你的发财小手，帮我点个赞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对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在这里真心感谢您了。那么接下来就跟大家讲一个食疗法，它对于我们去除体内痰湿有非常大的帮助。那么这个食疗方法，首先我们准备5克的陈皮。陈皮它可以说有3个特点，第一个，它可以燥湿化痰。我们这种刚刚讲的有形之痰的喉咙的问题、肺的问题，导致这种咳嗽痰很多的，而且这个痰是白色的，那么陈皮就能够燥湿化痰，这个是它非常重要的一个治疗的作用。那么第2个作用，它可以健脾。中医里面有一句话叫做肺为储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其实肺只是储痰的一个器皿，储存痰液的，好像是肺里面藏着很多痰，我们用喉咙吐出来的，它只是储存痰液的。那这个痰它的一个根源就是脾虚，脾为生痰之源，那脾虚了以后它就会生湿，那湿就会成痰。这个陈皮除了能够燥湿化痰，把刚刚讲的肺里面的痰把它消掉以外，
同时它能够治疗这个痰的根源，也就是脾，它能够健脾。那么第三个就是这个陈皮，它味道非常的芳香，它这种特殊的香味能够醒脾，能够唤醒脾的功能，还能够干嘛呢？醒气呀，芳香醒气。那么我们整个气都流通了，那么是非常有助于我们痰湿的去除的，所以这个陈皮非常重要。我们在准备15克的茯苓，不管是土茯苓还是白茯苓，很多时候是这种小方块的正方体的这种茯苓。那白茯苓同样它有2个特点，第一个利水渗湿，利水渗湿能够把体内的湿水通过小便把它排出去。那第2个特点，它同样能够健脾，脾健运起来它就不会生湿，也是解决这个湿的一个根源。接下来我们准备3到5片的生姜，具体的克数其实关系不是很大，3到5片厚薄都可以。那3到5片的生姜切好以后，这个生姜我们为什么选择生姜？因为生姜它是可以健脾的，它同样是有这种温中的一些方面功效。那我们把准备好的陈皮还有白茯苓、生姜一起放到养生壶当中，然后加水1000毫升，水开慢慢的煮它30分钟以上。这样子我们一个陈皮茯苓水就煮好了。这一个对于去除不管是有形之痰也好，无形之痰也好，都是有一个非常好的效果。那么这个陈皮茯苓水什么人比较合适，什么人又不合适呢？这是要跟大家强调的一点，这个陈皮茯苓水其实大部分人都可以喝，那如果是痰很多，然后痰的颜色是白色的，那这种人就最合适。还有一个就是如果伴随着刚刚讲的脾胃虚一系列的症状，那这种也是非常合适的。比如说胃口不好呀，比如说经常肚子胀、肚子痛也是非常合适的。那么什么类型的人群就不合适呢？如果是黄色的痰，那么一般情况下都是考虑体内有热。如果是还伴随着口干口苦，整个人又很怕热又便秘等等，这一部分类型的人群都是考虑体质有热，那么这个陈皮茯苓水就不太合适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是小颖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